往下查。明白了。对，请注意节奏是，比如说何炅还是吴子立，3、2、1，何炅。没看。何老师的名字短一点好说。行，没关系。你负责在，我负责，他们要是不报，我就在他们。好，来，现在准备开始了。我们必须2个人一起拿着这个气球啊。对，现在已经开始了啊！来，要盯这么紧吗？来，请注意，和好六团的谁去荒岛？3、2、1。杨迪不是好六团的，我想想。快，我们在计时呢。雨宁没说话啊。下一题了，长高20厘米还是增重20斤？3、2、1。增重20斤，你还要长啊？我帮你着想嘛。我在帮你想。哦，谢谢你了，我不想胖。来，杨迪最满意自己的作品是3、2、1。你好，星期六。哦，你还要长，我天！请问张子枫的生日是3、2、1。8月27。8月27。哇！漂亮。还好没问我们这个，很尴尬。很尴尬。你是2月20，你到底是多少？就2月24。2月21。来，2位推荐一道东北美食，3、2、1。锅包肉。等会儿不着急。等会儿不着急。着急。来，2位听好，想几点下班？3、2、1。9点。你再来一个。9点。想去哪个城市旅行？3、2、1。长沙。哦。来，爹，对，必须拿着。3、2、1，看哪边？3、2、1，看这边，看这边。漂亮。啥玩意儿？怎么懂关呀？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，对。哦。好，来，白宇还是高瀚宇？3、2、1。白宇。白宇。漂亮，漂亮。来炸我吧。白宇还是高瀚宇？3、2、1。白宇。白宇。好心酸呐。请听题，泡澡还是搓澡？3、2、1。搓对。好，搓对。好。等一下，来，下一题，想和谁在小品里面演情侣？3、2、1。李雪琴。李雪琴。我不同意。不同意。我总觉得是用声音提示对方。请听题啊，小 H 还是小 O？3、2、1。小 H。小 H。好，来下一题，来。哦。请接唱《我怎么这么好看》，3、2、1。大，是不是啊？也可以。不管对不对，只要默契就行。应该是这个吧，中间有一段过门。好，请说出一个你们的共同好友，3、2、1。彭昱畅。不行，来，没有默契啊，来，选择现场的谁做手机屏保，3、2、1。哎，对不起，来 MBTI 是 I 人还是 E 人？3、2、1。I 人。好，过了，好，完了，炸了，就这儿了。早该炸他俩了，作弊做成那样了，2位，我真是早该炸你们了啊！没事了，耳朵还炸的不好使了，何老师，我觉得这个游戏我找到一个窍门。你说，就是这2个人呢，有一个人先吐出一个字，你跟着。点，我们早就发现了，刚才雪琴那个就是特别好的例子。对，他喊李，我喊的是乙。对，你想李雪琴那个3、2、1。李雪琴。而且他们2个用什么阻止了主持人的任何的怀疑？就是气势。
对，声音大。